听说 iPhone 16今年定价特别便宜，老款苹果手机都不值钱了，档口老板都坐不住了。来，给你们看一下今天最新的拿货价，绝对吓你们一大跳，都不值钱了。像这种最新款的15 Plus 大屏灵动岛，电池都是100的，现在的拿货价格也就30多张就可以搞定。成色都是这种989新，没有磕碰，没有掉漆的。还有这些14 Pro Max， 到手也就40多张就可以搞定，还是一些大内存的98新成色的，一眼到底的亮非常好，屏幕的话也是非常丝滑，4800万的像素也是非常高清，支持面容解锁，功能全好。有喜欢大屏苹果手机的，不妨关注一下小六。